讲修行，落实于生活，讲经典，源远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。畅谈六祖坛经，八八四，三无差别。整理者心灯，读诵者心音。更不做复想，亦不做子想，亦无用想，是名持法华经。更不做复想，复即佛，复指佛，就是说我们的佛性并不是释迦牟尼佛给我们的。你不要以为我们家的财富是父母给我们的，这个父亲就是佛，这不是别人给你的，这是你本来就有的。亦不做子想，子即众生，你不要以为你是众生，释迦牟尼佛是佛，你产生这样的心态就会障碍你修行，你会退道，你会认为成佛很困难。当你明心见性了，你跟佛是一样的，你也不要觉得我应该度众生，实无众生可度，也没有一个佛可以成。圣凡是两边，佛跟众生是对待，自信没有这些东西，这是真实的状态。凡圣是方便说，并非究竟。实无用想，这就是心。你的应用本来是很自然的，不用刻意起一个我的心在作用的想法。就像镜子在作用一样自然，物来则应，物去不留，自性中没有这些东西。祖宗常讲葛藤，指的就是这些多余的东西。譬如人家问你如何离苦得乐，需要离苦得乐吗？我们先创造了苦，接着想办法离那个苦，我们创造了迷，接着想办法要悟，我们创造了那个凡，接着才想要圣。你为什么这么多此一举呢？你为什么要创造一个问题，接着再去学习解决它呢？如果没有那个苦，干嘛离苦得乐呢？如果没有那个众生，你干嘛要成佛呢？成佛不是为了做什么。当你静静探讨自己，你会觉得原来很多东西都是多余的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何必绕一圈才知道这个道理呢？有一个国王有一天出去打猎，不小心把弓遗失在半路，大臣要派人去找，国王说又何必找呢？大臣问不用找，万一被老百姓捡到了怎么办？国王说无论是被谁捡到，还不是我的子民，普天之后无非是黄土。同理，你干嘛绕来绕去呢？假如没有另外一边，这一边根本不存在，此无故彼无。你为什么有难跟易？因为你觉得困难，你想要找个简单的。天底下所有的事情都困难也都简单，故困难和简单都拿掉。我讲都困难也都简单，这也是废话。我常常讲废话给你们听，我说学佛非难非易。学佛是什么？你干嘛一定要提起这个概念觉得它是什么呢？那天有一个同学问师父怎么修行，我问他你有没有看到前面的路，他说有，我说你向前走就对了。你以为我没有回答他吗？我已经回答他了。他说怎么走，我说用脚走啊。你想要问什么，这么简单的道理你为什么还要再问？把这些概念去除，这就是依佛成，是名持法华经。为什么六祖会这么讲？法达刚开始是诵法华经，以为这就是持法华经，大乘经典分明讲你要受持读诵书写为人解说，
你也不要掉入一个陷阱，听了课回去就跟别人说你这样诵法华经不对。重点在于他们是否真懂法华经，若不懂经义，你这样诵经就是小乘人。六祖跟他讲的才是真正明白法华经，然后按照经义在日常生活中依教奉行。比如你问一个人你怎么修，他说我每天在修金刚经，你就问他怎么修金刚经，他说我早上念一遍晚上念一遍。你不要一下子就否认他，你可以说这样不错，但是可以更进一步一点。他就问你如何更进步一点，你早晚还念金刚经，念完之后平常行住坐卧要好好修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在应无所住而生其心中，你要能行一切善，又不止一切相，那才是真正受持金刚经。跟任何人讲话，包括孩子，你都要注意，不可以全盘否认他，而是说这样做不错，但是还要突破。文后思维，你知道如何受持经典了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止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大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